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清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解说解文说义，我对台湾歌谣的歌词时常拢感觉真感动。所以国清不管是嘛咧招你研究，讲迄个歌吼，歌词迷人啊，事实讲人当然熬写啦。不过是咱的心肝，真正予伊慢着，真正写入去咱的心肝音乐内底，尤其。我今天要招你来听《可爱的花蕊》这首歌词，你听我讲哦，意中人，讲予你心所爱的人做伙来感动。见面歌词讲：唔甘你风吹曝日，霜冻雨滴，真心来扶持。唔是爱你妖娇，唔是爱你芳味，因为你有纯真，也有秀气啊！可爱的花蕊，当然两性平等的时代，有人会讲。把女性当作花蕊，袂输敢若看轻，袂输敢若藐视。不过咱来理解，理解讲文学家，伊真正就是保守，真正就是对所有的人要讲遮的话，才会用花蕊来描写。过来第二拍歌词讲，唔甘你落叶自枝，黄芳得甜，受人来轻弃。唔是爱你妖娇，唔是爱你芳味，因为你有纯情，也有情义啊。可爱的花蕊，咱知影，你在我的眼里，既然是可爱的花蕊，当然追求的人嘛是真多，黄芳的得甜。不过你要斟酌，你要注意讲，我对你是真心，我唔是采花芳。啊，对我，你有缘也有纯情，也有情义，所以咱两个才会结成好连理。写这首诗、这首歌词的柯炳丁先生，是台南地出名的文学家。伊较早捌用台南国庙宇的新村伫咧车饼，写出一部小说叫做《小风神》，嘛捌写过《在世聊天顶》《杨万宝》。爱用这首歌词来委托名作曲家吴振怀作曲主唱，创造出这条流传到今犹原真侪人爱听、好听，不过介歹唱的台湾歌谣。歌词第三拍讲。唔甘你落花对水漂流无依，整顿来为你。唔是爱你玉朽，唔是爱你金枝，因为你有青春也有理智。啊，可爱的花蕊，伫咧特别的日子，国情邀请你，就要对身躯边你的伴侣，你心所爱的人来讲起，讲起这条可爱的花蕊，讲起这条咱心内心所爱的歌啦。